Hello，大家好，好久都没有在 Vlog Channel 跟大家见面了。因为3月份基本上老公都不在家，所以我也挺累的，就一直没有 Vlog。那 anyway，今天呢是星期六，我们现在已经是9:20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去早市买点菜，然后去完早市之后呢，就有一个 Food and Wine 的 Festival。要去看看，然后吃吃喝喝吧，带大家一起去看一看，我们一起上路吧。Hello，我们现在呢刚停好车，那现在就前往那个美食节的地方去了，看看小雪儿，打个招呼。美食节，对，美食节，打个招呼，Hello，Hello，Hello，哇，看看，今天天气非常给力哦，然后太阳也出来了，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看看，蓝天白云是不是？是蓝天白云，然后好多人都在那边晒太阳了，看看好多人在那边晒太阳呢。哇，今天天气真的好棒哦！美食节，但是呢，我们没有看时间，不知道美食节是下午才开始，中下午才开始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改 plan 了，我们就直接先去买菜，买完菜呢，现在就喝点早茶，然后喝完早茶，两孩子回家睡觉，睡完觉我们就打算下午再去美食节逛一逛，看一看了。那好喽，肚子超饿了，我们赶紧吃，开动喽，下午见吧。Hello，Hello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
果汁啊。那我现在这一杯呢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不知道类似是 cocktail 之类的东西吧。然后老公给买的，那现在呢，老公带着儿子，然后他们去觅食去了，买点吃的回来。那我跟雪儿呢就坐在这里等一等，因为那边呢有一个小型的演唱会吧，刚才有跟大家录一点，然后太吵了，两个孩子都觉得有点吵。哎呦，刚才真的是好不好意思啊，居然有人过来搭讪呢，啊，好害羞啊。Anyhow， 那刚才说到哪里了？刚才哦，这一杯呢是刚刚有说这杯像是 cocktail 之类的吧？那老公呢现在就带着儿子去觅食了，然后雪儿坐在这里 ，Hello， 哇，喝完了，空了。哎呦，雪儿已经喝完了，妈妈还有很多耶。刚才吃了一个软壳蟹吗？应该翻译成中文是这么叫，软壳蟹。那个呢就很好吃，我们之前是在一家餐厅有吃过那道菜，然后我觉得很棒，很好吃。那今天吃呢还是一样，觉得回味无穷。啊，期待等一下看看老公带些什么回来。吃什么？你吃。我吃什么？亲一下妈妈，亲亲妈妈。去好 ，OK， 看雪儿开始黏妈妈了。怎么样，扭个屁股？怎么样，扭屁股？现在呢就美食节也逛完了，然后吃也吃了一点，觉得还不错，味道主要是那个氛围挺好的。那之后呢就带孩子们去玩了一下滑梯、秋千，现在呢又到了吃晚饭的时间了。那我们就跟好颠，那我们现在呢就跟另外一对朋友呢就准备去吃上海菜。所以呢今天这个 vlog 就录到这里吧，因为等会儿有朋友在，我觉得录 vlog 也挺尴尬的，因为不知道朋友想不想被录到。那今天就玩得非常愉快，然后对，挺开心的。那我们下一个 vlog 见吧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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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、yeah? 我有一身汗。哦，你有一身汗啊。